大家好啊，今天吃一个麻辣香锅，我还煮了这个豆皮。里面的话，牛排还有玉米，来，我自己加，来一个毛肚，给你来一个毛肚。这豆皮吸满了汤汁。对，嗯，豆皮的话，给你们开了活动，六幺八活动，今天下单，平常倒数两包19.8，对，今天下单直接倒数三包，倒数这样三包，对。它一包是240克，然后配料表就只有大豆和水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也没有防腐剂啊，并且是非油炸的。嗯，再来点豆皮。加菜。这个豆皮吸满了汤汁，好吃。对。这出着太阳吃着火锅，爽的不要不要的。牛排要不要？牛排等一下，来个大牛排，直接上手。豆皮的话，你们冷水泡5分钟就可以煮火锅呀，然后呢做麻辣烫啊，煮麻辣香锅呀，炖鸡、炖鸭、炖鱼、炖排骨、炖猪脚都是可以的啊。嗯。你煮个10分钟啊、8分钟啊都可以，煮个3-5分钟也可以啊。对啊。就你煮的话，它吃起来它也不会烂，就是越煮越嫩，吃起来越有嚼劲，口感非常好。直接用冷水泡一下，泡个3-4分钟就可以了。泡软之后可以炒菜，可以下火锅吃，都可以啊。这个它豆香味很浓的。哎，给你再拿个毛肚。再来一张豆皮，给我。这是冬天下火锅，我基本上专吃豆皮啊。吃个教头。我这里看着好晒，我边上这里坐前面来的，再来张豆皮。开饭了，今天吃这个豆豉辣椒。咸鸭蛋、蛋饺，还有这个吃不腻的四季豆。
大家好啊，吃饭了。今天是个虎皮辣椒外婆菜炒鸡蛋，还有自己那个自家的这个新鲜的花椒尝一个。嗯，好麻呀，泡椒还炒这个鸡蛋。今天没肉啊，全是下饭菜。嗯，还是汉菜。我们家乡的汉菜就是炒出来是红色的，好像染了色一样的。